再一节讨犀牛角扁巨雕，歌名会鸡兽壮脸瓦仔。香港两大潮爆团体草蜢和软硬24日起在红磡连开12场演唱会，五位团员年纪加起来，哇，超过200岁，体力到底行不行啊？香港大叔果然好犀利呀，现场仿佛是他们的同学会，软硬的林海峰当场破解草蜢三招走天下的招牌动作哦。今日健仔痴都系咁样噶嘛，好出奇啊！喂，蔡姐，你把犀牛角挂在那里，很容易让人想歪诶。其实杰仔一出场咧，歌迷就会起身。原本嗰只犀牛角系向下嘅，但系上去之后佢即刻向上啦。讲下你嘅大雕啦，你嘅大雕啊，神雕大侠。演唱会砸1800万港币，大搞服装秀，有胸部端端的，也有下面晃晃的。不过这张演唱会宣传海报，怎么会有瓦仔在里面呢？虾米啊，竟然是葛明辉，会不会修图过头啦？咁就流话咧，呢个风云咧系我好担心啦。影嘅时候，因为我惊做完个 show 突然间涨翻啊，变咗光华啫。苹果娱乐新闻还是有差啦，报道。